如果他不能突破7400，我马上跟他分手，再给您写10万字检讨，一毕业就走，不申请留校，这是我对您和队里的交代。今天怎么不开心？你给我站好了，你给我听好吗？马上就要比赛了，你给我集中注意力，听到没有？听到没有？听到了。周教练，我们换个地方聊聊。你年龄比他大，您老公不也比您大8岁吗？那能一样吗？他是男人，你是女人，怎么还男女不平等啊？我不同意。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呢？我是不是跟你说过不要单独找他？我问你干什么呢？你比赛中途跑出来了，你知不知道这个比赛有多重要？分手。为什么分手啊？你赶紧给我滚回去比赛。哎，你对我儿子这么凶干嘛？妈，您能先别说话了吗？我在……如果你达不到7400，咱俩以后就别见面了。7300分行不行？你再敢废话。罗娜，你1500你不是他的长项，想要拿7400必须得跑到4分以内。各位，前六选手。